沿着南渡江支流溯溪而上。经过四个多小时的跋涉，抵达英歌岭自然保护区腹地莫南沟。这里植被保存完好，水资源丰富，是保护区生物多样性表现最为丰富的地区之一。夜幕降临，一条粉链蛇躲在溪边，它不断伸出舌头，感知周围环境的变化，伺机寻找猎物。遍地蛙鸣，在这里它根本不用为食物发愁。夜探的神秘之处是遇到惊喜。这只大树蛙足有成人巴掌大小，在保护区也并不常见。蟹蛛爬到了它的背部，挑逗树蛙的眼睛。然而大树蛙对此并不在意，蟹蛛也识趣地忙着吐丝了。夜深了，黄蜻蜓仍然在忙碌着，刚蜕皮的蝗虫小心翼翼地躲在树叶下面，虎甲出来捕食，蜘蛛忙着织网。莫南沟的夜生活才刚刚开始。